Hello，大家好，今天来跟各位介绍我们气弹枪击发不正常的最主要的几个原因哦，不论是放屁啊、连击啊、单发啊，那如果你有碰到以上这些问题我们第一个要检查的就是我们的气瓶首先要看我们气瓶的气是不是足够的如果不够，当然呢在击打的时候或是击发的时候呢，当然就会不正常、不顺利。所以呢，我们先要检查气瓶的气。好，如果气瓶的气灌饱之后呢，再打的时候还是没有办法正常的运作，那我们就要确定我们压力是不是稳定。那如果压力过高，当然我们气弹枪就不能正常的打。你要看一下你的你的气瓶存放的方式有没有晒到太阳造成压力过高所以不论呢是 CO2 还是高压空气你就先检查气瓶的气。再来就是压力是不是稳定的。好，再来是我们的第二点那它算是最重要、最常发生的一个状况那就是呢我们这个地方我们的拉杆跟我们的击锤这种上下枪机的部分。好，那我先从上枪机来跟大家做介绍那我们上枪机呢如果在击发不顺的状况发生的时候呢，第一个就是清洁，因为有时候我们在使用完之后呢，里面可能会跑一些沙子或是说夹破弹弹皮、弹枝等等的脏东西，这时候呢，它在运作的时候呢，它就不顺畅，这时候就会造成连击或是单发的状况发生。那这时候呢，我们就把它往上拉，抽出来去做一个清洁的动作。好，那在清洁的时候呢，当然要下水洗也是 OK 的，但是呢，记得一定要擦拭干净甚至是用风枪把它喷干净，因为你有看到这边也有铁的零件，那下面这一边有一个出气孔气孔的这个地方也要去做清洁也要把它擦干避免里面有水分。好，那我们枪呢就绝对不可以下水洗啦。那在使用完的时候呢，可能枪体呢里面本身也会有弹皮、弹枝等等的脏东西跑进去里面所以呢，这时候我们就用通枪条从后面通过去做清洁。那通枪条呢，我们网络商城都有各种的款式让你们去做选择。好，用通枪条通过去擦拭干净之后呢，我们也会顺便检查我们弹颈这个地方里面可能也会卡一些弹皮、弹枝等等的夹破弹的时候呢，它就会卡在这边这边也要记得去做清洁。好，那这边清洁完之后呢我们看到下面这个地方我们的击锤。好，击锤呢有时候我们的弹皮、弹枝脏东西也会跑到下面去，这时候我们就把后盖拆开来把我们击锤拿出来。那击锤拿出来呢就会像这样OK， 好，像这样。好，那首先呢，我们先检查一下外观就是我们把它擦干净嘛因为可能弹皮、弹枝会附在上面，我们就把它擦干净，用干的抹布把它擦干净。好，擦好之后呢，我们就会检查一下我们的欧环有没有受伤有没有断掉造成击发不顺。那特别要注意的一点呢，就是我们击锤的欧环一定要用红色的一定要用红色的因为它是特殊规格、特殊尺寸的是不能随便找一个欧环去做更换的。那你在击发的时候呢，一定也会不正常、不顺利所以记得这个欧环呢一定要用红色的。好，那另外一个要注意的地方呢，就是我们击锤下方这个地方它等一下它会跟等一下我们提到的三角主铁有一个很大的关系它是负责去做击发上膛的一个动作的。好，那如果这一边呢有磨损，这个时候呢我们在上膛的时候呢，我们就没有办法正确的上膛所以呢如果这边有磨损，也记得击锤本身也要去做更换那它一定会连击啦，如果有磨损的话。那最后呢我们要注意的就是可以看到呢我们的击锤上方这边上方呢有这个小孔，那这个小孔呢它最主要就是跟我们的拉杆的这一根去做连接的，所以我们在装的时候呢，要记得这个拉杆这一根小拉柄一定要确实的跟我们的击锤是有去做卡到的动作
绝对呢不可以因为没有卡到就去做急发，那这时候呢肯定会连急，因为它没有办法正常的上膛这个也是必须要去注意的地方好，那清洁保养做完之后呢，我们清洁做完之后呢，最重要就是我们的保养。那这时候呢，我们就要去做给欧环击锤去做上油的动作。好，我们可以用我们漆弹专门用的我们这个漆弹专门用的保养油我们商城一样有，那去给它去做上油的动作就是保养。那油呢除了让我们击锤在做动的时候更顺利更顺畅之外呢，它有保护欧环、延长欧环寿命的一个用途那要记得呢，我们在用油的时候，绝对不可以用非合成油或是一些来路不明的油记得用漆弹保养专用油效果表现会来的理想好，我们保养完确定 OK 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上枪机、我们的击锤拉杆都给它装进去，去做确实上膛卡住的动作。那好了之后呢，我们是可以上膛击发多试个几次，让它去做润滑的效果这个时候呢就可以了。好，再来第3点呢就是我们后面这一条这一条弹簧，它叫做击锤弹簧那要先确定你这个击锤弹簧的规格是不是你原本这一支枪的规格因为每一支枪搭配的弹簧可能不太一样，它的长度啊、它的硬度啊都会有所差异。然后再来呢，你要检查弹簧有没有生锈，有没有疲乏了那在使用上你使用久了，当然跟新的原本的设定也会跑掉，也会造成射击的时候不稳定。好，再来呢，我们就看到后面我们这里这个东西呢，它叫做射速调整螺丝顾名思义，它就是拿来调整射速的转进去，它就是射速就会提高，转出来射速就会降低但是呢你也不能转得太出来，或是转得太进去这样子会影响弹簧在运作的不顺利、不正常也会造成你的击发的时候不顺利，也就不正常了。OK， 好，所以呢你发现击发不正常的时候呢，可以先检查一下我们的弹簧，或者是说射速调整螺丝有没有不一样，或是哪里不对了好，再来第4点呢，是我们的三角主铁以及我们的扳机主铁那三角主铁呢，就是现在这一根长得像三角形的，这个是我们的三角主铁。好，扳机主铁呢，就是扳机上方延伸上来的这一个这个东西呢叫做扳机主铁。好，那三角主铁呢，最主要会有2个地方第一个就是我们上面这个地方那前面有提到呢，我们击锤如果有受伤的话，没办法正常的上膛。那另外一个地方就是三角主铁这个上面，那上膛的话呢，它就会像这样子归位，然后上膛。那如果这个地方呢有磨损就会造成我们的击锤没有办法正确的上膛。那另外一个地方呢就是我们三角主铁前面它跟扳机主铁有很大的关系好，那扳机主铁呢最主要它会像这样子去做动。那如果呢它们2个彼此之间有摩擦到了那它可能呢就会造成我们的击锤没办法正常的归位就会造成连击的情况发生所以呢，如果前面的问题你都解决了，都排除了，但是呢还是会有连击或是单发的状况发生，那你就帮我看一下我们三角主铁这一边是否有受伤，那扳机主铁跟三角主铁的前方是不是有受损，那甚至是说你在扣扳机的时候呢你可以感觉到如果呢它们2个有摩擦到的感觉，那也会造成我们连击的情况发生。好 ，OK， 那接下来呢是我们最后一点就是我们的导杆如果导杆受伤啊就是导杆就是前面的这一根连接我们白帽的位置如果导杆受伤啊，它像这样子在做动的时候会造成气不顺
好作动不顺，好也就是这一边好前端这里，好如果你有看到有磨伤，好那可能就是需要做更换的动作，那就会造成我们气单发或者是连接的情况发生。那另外提醒各位哈，如果在导杆受伤的时候，还有一点要注意哈，就是我们前面气阀这个地方，好，因为你这边受伤了，好，有可能在磨损的时候，我们气阀也会导致我们气阀受伤，好，会造成漏气，好，不一定是单发连击，但是如果你的导杆有受伤，好，气阀也要去注意。好，那总共讲了5点哈，以上几点，如果呢，好，我们就是照顺序好去做排除。那如果说所有的状况好发生的状况你都排除了，好，但是还是有问题，好，欢迎可以在底下留言，好，或者是私讯我们的粉丝专页都可以。那也不要忘记好按订阅，好，我们会有更多气弹枪的知识相关的教学好带给大家。好，今天就到这边，谢谢各位。